不是兄弟们，如果打靶要在入耳 HiFi 和头戴式电竞耳机中选一个，那这次可以直接考虑带 HiFi 线材的头戴式耳机。我也在莲花古城放一个密声的白羊座，看看到底怎么样。首先，头戴式耳机有的优点，它是一个不落，和头部接触的部分都用上了气密性仿生蛋白耳罩。这个材质不仅柔软贴肤，戴上也会有很强的隔音效果，能让你沉浸瓦区，并且密声推出黄金三角头梁工学设计，趋近黄金人体工学比例的佩戴体验，让你长时间打靶也不会有夹头闷热感。这点也是密声注重玩家佩戴的一贯风格。而线材上采用50毫米蜂窝晶体石墨烯正膜球顶，再搭载 SAC 悬架澎湃发声腔体，有成功打破电竞和 HiFi 不可兼得的通病。这款白羊座在无 AQ 的音效表现是非常清脆和清晰，就像拿 HiFi 耳机听歌那样舒适。但同时有了 Space Surround 后，声场表现非常开阔，在亚海宣称的环绕测试中能明显感觉到脚部方位的变化。并且密声的调教下，对于团战噪音的综合也非常到位。可以说白羊座一上手就跑不开了战术定位板。而这款耳机很显著的亮点是在头戴式耳机中用上了4角超导镀银 HiFi 线材，有效降低信号传导过程中所受的干扰，让游戏声音更加贴近 HiFi 效果。同时有电竞级别的 ENC 高清麦克风，可以说密声的产品从来不是市面上的流水线，到如今的白羊座依然有在给我们带来创新。那么大家觉得这款头戴式耳机怎么样？我是盒子，你们的瓦区解说。